黄河水滔滔，江山秀麗疊彩峰嶺，文學國家那像掩蔽，衝開血路揮手上白，要致力國家中興，氣揚國土在中踐踏，這誰是潛意識？朋友们，再见了！我到很远很远的地方拍电影去了，请原谅我不辞而别，就当我到很远的地方拍电影去了，本想保密的，所以关门地址像往常一样发视频。我喜欢有点神秘感，你们替我好好活着，爱一直在，记住我爱你们。